这是一颗二战时期的反坦克地雷。小男孩一点点将螺盖拧开，然后再取出里面的引信，一颗地雷被他轻松拆除。但不是每个人都能这么幸运。这就是他们每天的工作。二战期间，德军为了防止盟军登陆，在丹麦西海岸埋下大约220万颗地雷。随着德军战败，他们大批军队被俘，而他们的任务就是负责排除这些隐形杀手。这些战俘中，绝大部分还是10几岁的孩子，有的甚至从没上过战场。上尉给他们做了简单培训以及实操演练后，将这些战俘分成11人的小队，送往海边的一个排雷区。他叫卡尔，是负责管理他们的军事长。他非常痛恨德国人，对这些孩子毫不客气。卡尔将他们带到海边的雷区，这片区域有45000颗地雷，并告诉他们，如果每小时可以排出6颗，3个月就能完成任务。等清除干净以后，就允许他们回家。11个男孩依次排开，用铁针在沙子底下寻找，稍有不慎，可能就是粉身碎骨。碰到坚硬的东西，他们会停下，刨开沙子，一颗地雷呈现在眼前。他们熟练地拧开螺盖，拿出引信。一天下来，轻松地完成了今天的任务。回到宿舍，他们觉得排雷并没有那么糟糕，按照这个进度，很快就能回家。一个同伴幻想回去的美好生活，而另一个同伴却很不乐观，他觉得在这儿迟早会死的。为了防止他们逃跑，军师长就算只是去尿尿，也会把他们反锁在屋内。第二天，在工作时，有人开始抱怨，他们来这儿已经2天时间了，卡尔并没有给他们任何食物，空着肚子怎么排雷？一个战俘去找卡尔理论，被卡尔臭骂了一顿，因为他也不知道食物什么时候会来，而且德国人不是优先配给的。夜里，饥饿让他们难以入睡，一个同伴弄开木板跑了出去，打算弄些吃的回来。第二天，双胞胎兄弟出现了发烧、呕吐，但军师长并没有可怜这些孩子。带着病痛，他们继续工作。另一个男孩正在拆除一颗地雷，他呼吸急促，突然呕吐不止。同伴见状，刚准备上前查看，地雷直接将威廉炸飞，他还没有死，但是手被炸断。其他战俘全被吓傻了，这是几天来他们亲眼目睹地雷的威力。沙滩上弥漫着威廉的哀嚎，他们将威廉抬到军师长门前，大呼求救，但卡尔无动于衷。农夫也表现出了冷漠，悄悄关上门。听着外面的惨叫声，卡尔终于还是看不下去。不管怎样，他们还都只是孩子。他不再犹豫，给威廉打了一针止痛剂，然后安排车送往医院。之后，所有人都出现了不同程度的呕吐。此时，军师长才发现事情的严重性。经过询问才得知，因为昨晚太饿，他们偷吃了农夫家喂牲口的饲料。但他们不知道的是，这些饲料早被鼠粪污染，人吃了就会生病。为了给他们洗胃，卡尔叫人打来海水，让他们不停地喝，直到呕吐，然后又用水冲他们，清洗消毒。这些战俘拼命地给自己灌海水，就算喝到呕吐也不敢停下，因为军师长在给他们洗胃。第二天，卡尔来到医院，他想知道威廉的伤势情况，但医院告诉他威廉昨天就死了。卡尔又跑到厨房偷了一些食物，而这一幕却被上尉看见。回来后，他将食物分给孩子们，他们吃得狼吞虎咽。卡尔告诉大家，刚才去看过威廉，他伤势得到好转，很快就能回家。听到这个消息，孩子们都替威廉高兴，他们在心中也燃起了希望，开始畅谈回家后的理想。晚上，上尉带着一群士兵来到这里，因为卡尔偷拿食物引起了上尉的注意，他们往孩子身上撒尿，殴打和羞辱他们。卡尔被吵闹声弄醒，他跑过来制止，而上尉觉得他是在帮德国人。这天，男孩在拆除一个地雷时，发现旁边多了一根铁丝，他很快意识到这是一个诱雷，于是赶紧叫住同伴，让他们停下。但距离太远，沃纳没有听见。当他拆完地雷准备搬走时，弟弟恩斯特发疯似的冲过去，却没有发现哥哥的踪影，他被炸得尸骨无存。恩斯特喊着哥哥的名字，情绪难以控制，被同伴拦下。回到宿舍，卡尔给他打了一针镇静剂，他慢慢开始可怜这些孩子。卡尔把威廉的真实情况告诉了男孩，威廉并没有活下来，而男孩却早就知道，因为只有这样才能安心排雷，等完成任务就能回家。他跟卡尔开起了玩笑。这也让他们之间的关系缓和了不少。经过一段时间的相处，卡尔对他们的态度有所转变，睡觉时也不再将他们反锁在屋内。每天卡尔依旧会去厨房给他们偷来吃的，有时还会给他们放一天假，带着孩子们踢沙滩足球。现在卡尔看上去更像是一个父亲，但开心的时光总是那么短暂。卡尔将一个小球丢出去，让狗去捡。
一阵爆炸声将卡尔又拉回到了仇恨。他的狗被一颗地雷炸死。卡尔将这些怪在孩子们身上，因为这片区域是他们清理的。既然还有地雷，卡尔大发雷霆，这样怎么保证海滩是安全的军事长让男孩将球叼在嘴里，然后又扔出去，让他用嘴捡回来。而之所以这么做，就是因为他的狗死于这帮孩子之手。因为这件事，卡尔对他们不再手软。为了检验安全区域是否还有地雷，他让男孩们手挽着手站成一排，通过所有已经清除过的区域人肉排雷，后面还跟着2个守卫，他们和孩子们保持着安全距离。远处，农妇看到这一幕，面无表情地离开了。或许因为战争，她的丈夫曾被德军杀害，所幸这些区域是安全的，没有出现爆炸，他们都活了下来。一天，农妇突然跑来男孩们的宿舍，她的小女儿独自一人跑进了雷区。听到这个消息，他们都冲了出去。来到海滩，男孩们开始紧急排雷，恩斯特却径直地走向小女孩，坐在她旁边安抚。舒曼不停地拆除地雷，很快来到小女孩身边，他让恩斯特把女孩递过来，接过女孩后，大家才松了一口气。同伴让恩斯特赶紧过来，而他却朝着雷区中央走去。因为哥哥的死，他变得越发孤僻，已经没有活下去的希望。同伴的离去让舒曼非常难过，卡尔过来鼓励他，说很快就会过去的，马上就能回家，也让他鼓励其他同伴。转眼他们在这儿工作已经3个多月，这片区域的地雷被他们清除的差不多，现在要将这些地雷装车运走。他们有说有笑，畅谈起回家后的事情。可就在这时，不幸的事情发生了，一颗地雷因为碰撞发生了爆炸。地面窜起了巨大的火球，等其他同伴赶到时，所有东西全部炸没了。11人的小队现在只剩下4人。完成任务后，卡尔遵守约定，安排车辆送他们回家。农妇带着小女孩也给他们做了道别。可等他们下车后，都傻了，所有美好的幻想瞬间坍塌。上尉并没有兑现他的承诺，几人被安排来到另一个雷区，他根本没打算让他们回去。当卡尔得知消息後，他找到上尉。De små drenge, der råber på deres mor, når de bliver bange. Jeg får sprunget arme og ben af. Det er tyskere, Karl. Ordren er gennemført. 但他没能说服上尉，随后愤然离开。回到宿舍，卡尔觉得有愧于这些孩子，之前答应他们的承诺没能兑现。第2天，一封文件送到长官手里，他将4个孩子叫了出来，把他们送上车，调离到其他地方。路上车开了很久，也走了很远。等停下来接车的竟然是卡尔。原来那份调离文件是他伪造的。他让几个孩子下车，并指着一个方向告诉他们，这里距离边境只有不到500米，从这儿穿过去就能回家。但孩子们有些难以置信。得到肯定答复后，他们朝着森林跑去。途中，舒曼回头看了眼卡尔，而他比往常要平静许多。卡尔兑现了自己的诺言，目送着孩子们渐渐消失在森林。这是发生在丹麦的真实故事。他们用2000多名德军战俘，一共清除了西海岸150多万颗地雷，最终却只有不到一半的人活下来，而他们当中绝大部分还都是10几岁的孩子。在那个动荡岁月里，我们无法亲身体会战争带来的痛苦，但从影片中我们也能依稀看到他们在这种绝境下的无奈与挣扎。但不管怎样，战争带来的罪恶不应该是由一群孩子来承受。作为侵略者，这些孩子用纯真的天性赢得了卡尔和农夫的尊重，也赢得了重生。显然他们已经放下了对彼此的仇恨。对于他们每个人而言，这或许才是他们心中真正的雷区。只有放下仇恨，才能将自己从雷区中解救出来。